那个阿 day 跟 delete 的变化题，好两个，哦，啊，其实说真的，这很花时间的，光备课哦，可能有时候比上课花的时间还更多很多倍，这个是无法估算时间的，哦，但是呢，因为其实自己做的也愉快，所以这也就不算在内了，哦，那这当然这地方的话，所以你要能够把这东西学好，前提是你自己要跟他培养兴趣啦。而且你愿意花时间，自然而然哈，这个没有学不会的。OK， 好，那再来的话呢 ，update 跟 delete， 我们来 demo 一下给各位看，大概就是做出类似像这样的效果。比如说我今天一样去执行，大概执行个5笔左右吧哈。OK， 啊，底下我就多增加了两个按钮，啊，其实这两个按钮很简单，主要是怎么样？一个 update 是按下它，它自动更新上面的这个上面的这个 SQL 语法变成 update。因为你要自己打上去也可以啦，从这边自己打，不过你会发现用这边自己打这一串，哇，其实很累人的，所以干脆怎么样，我就按下一个 update， 自动产生一个什么，在上面先丢一个字串，这个字串的话呢，就是说 update 什么 table 01 set number， 啊，这个 number 指的是修改，啊，哪一笔呢，修改第一笔记录，所以我按下的话，这个是把上面的那个dashview 把它怎么变更，但是执行的话还是从这边执行，所以我把这个地方按一下，你会发现哦，按下执行上面这个 SQL 语法，哎，你会发现上面的这个 number 有没有也会跟着变动，因为我刚刚这个地方 set number 等于12了，有没有哈 ？OK， 那当然哈，如果说我要 update， 假设我今天要 update 的不是 number 而是 data 的话，可以把这个地方改成 data， 那下面的东西也会变更。哦，如果要把它改回来的话，一样嘛哈，把它再改回来，有没有？本来12嘛哈，再把它改，啊，改的话执行，这边又改回来了，有没有哈？那 delete 的话就是什么？哪一笔记录？比如说第一笔记录要删掉的话 ，delete from table 会有 ID， 记得这边有个底线哈，等于一，然后执行它，哎，这个时候呢，第一笔记录就删掉了。那当然哈，记得哦，删掉的时候呢，一样嘛。删完之后呢，还是要把底下的那个 list view 更新一下，不然你没有更新资料哈，还是旧的，不会动。OK， 所以呢，基本上我们 update 跟 delete 都做两件事，一个是执行 SQL， 一个是更新底下的东西，其实就是去执行那个 update adapter 啦，就是把再执行那个方法一下。OK， 那所以呢，这个地方哈，比如 delete 哪一笔，比如第二笔哈，不过你这个地方不能给一给二了，给二的话呢？那因为那一笔已经不在可能会发生那个就是 exception， 或者如果你没有 catch 这个 exception， 可能就 crash 掉了，因为我没有去包那个 try catch 嘛，所以可能会crash 掉，因为我们没有去做那个 exception 的捕捉， OK， 把它执行，那这个因为是第二笔，所以第二笔删掉了，大概应该是知道那个吧，就增加两个 SQL 语法进来，那要怎么做，基本上呢，因为我加了两个功能，所以呢 ，view 的部分就是两个 button， 这个 update 跟 delete button， 所以基本上呢，我在那个 view 的地方增加了两个东西，这个跟这个。那名称的话呢，我用B02、B03 了，原来是 B01 吧，就123好了，这样比较简单。OK， 然后呢，上面名称稍微变动一下，好，所以第一个把 view 的部分稍微变动一下。第二的话呢，一样哦，在这边去做 find view by ID。增加什么两个 button， 然后连接这两个 button， OK， 接下来的话呢，那当然也是一样啊，建两个 listener， 啊，一个 listener 是什么样，就是去做那个我的 update 的这个动作，所以 update 的话呢，当我 delete 我点击它的时候，它做什么呢，去 set， 有没有，这个地方的话呢，去把上面的字给变更了，所以其实际上我是把这个里面 update 的相原来的这个 string update的这个 SQL 语法把它丢到那个ET01 里面啊，这个语法我放哪里，放这里 update 哦，所以这个部分的话请各位自己再把它加上去啊，书上都有哦，讲义上面也有，你就把这两个语法把它 update 上去， update 上去之后的话呢，那当然哦，我们执行还是去执行这个 B01， 所以最后的话呢，一样是按下它去执行，所以 update，那这边已经没有3了，没有1了，所以这边可能要把它改一下，也许更新第三笔，然后呢把它改成多少，改成把它改成1好了，好，把它改成1，那如果这个3里面把它改成1，一样按这个执行，
OK， 这边就改成一了。好，那如果说你要更改资料项目也改成一的话，那你这边变成说 set 后面的栏位名称，要这边要把它改 data， 后面等于什么呢？就是资料项目一，记得外面要包单引号，好，否则的话呢会执行失败。OK， 好，这里的话请各位试一下。那相关的变化题啊，这边往底下有啊 ，M 要放什么 ？V C OK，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啊。